呢一個樽係我喺香港一個地鐵站買佢個泡谷嘅時候嗰個樽，但入邊載住嘅係我喺成品嗰度買嘅港式奶茶嘅茶葉。佢係呢啲勁勁有好似沙咁樣嘅茶葉。 呢個係法國一個我好中意嘅一個連鎖麵包店叫做 Boemi，佢嘅招牌係話佢係一個叫做 Creative Boulangerie， 即係佢嘅糕點係好新穎嘅。然後我最中意食嘅就係佢嘅 Pain au Chocolat， 同埋呢一個俾我已經壓到扁曬嘅Cake Citron。呢一個我嗰日經過買咗兩件，但係後屘離開間鋪頭之後打開見到佢俾咗三件我，所以當晚同朋友食飯嘅時候就送咗一件俾朋友，然後我尋晚食咗一件。 呢一件就係今日嘅早餐。 J'ai ramené une surprise pour toi. Ouais. C'est chaud dehors par contre. C'est à manger? Oui. C'est pas un sac Yves Saint Laurent, je suis désolée. C'est chaud. J'arrive. Ça peut substituer ton dîner. Ça sent fort. Yala. Ok. Oh, ça va pas ça, ça va pas si tu veux saluer, ça va pas ça. Oh my god. C'est quoi? C'est salé ou c'est sucré? La vanille j'imagine. Non? Ça sent hyper fort hein. Je sens quelque chose mais je sais pas c'est quoi. C'est le sésame noir. Ah oui c'est vrai.
Ça, tu penses que ça te suffit pour le dîner? Non. Non? Ouais, ça tombe bien parce que... 100? C'est bon. C'est un truc que tu voulais depuis longtemps. Ah bon? C'est du wagyu. Wagyu? Sinon, j'ai pris des capsules de café. C'est des éditions limitées pour Noël. C'est le Seasonal Delight. J'arrivais pas à le lire comme ça. Et puis j'ai pris du thé aussi. Je voulais un thé pour l'hiver, tu vois. Quoi dedans? Citron. Spices. J'ai pris de quoi faire le chapeau pour les chiens. Ça sera beaucoup plus facile. Cheese tarts, quoi, c'est un peu opéra, pyramide, le fourrin, quoi, quand tu m'en mets, y'a bon golden, my aki, et l'un autre, y'a takumi, que mon balle, une gâteau, quoi, bon sang, quoi, que tu pas, quoi, y'a bon goddy, sang, gau, que, y'a me, zizi, dango, d'ailleurs, on s'en t'a comme d'aigino, et on s'en s'est dit, ha, zi, ma, y'a, ça, y'a, ma, y'a, quoi, cheese tarts. Pronto! Hello, pronto! Pronto! Okay. 他被他現在的父母領養回來只是過了兩個月的時間之前他一直都在 SBA 就是一個 association 那裡所以他的父母其實都不是很了解他然後將他帶過來的時候就說他很乖的他完全不依完全不難搞但其實是由他來到第一天就跟他父母說的都相差幾遠我相信是因為他父母可能對他的了解都不算很多也都沒有曾經將他寄養過 亦都唔知佢喺俾人拋棄咗一次之後，再經過兩個月去離開佢嘅父母嘅時候，佢會係咩反應？可能佢係托物刺色，佢覺得佢係咪又再俾佢嘅父母拋棄多一次咁樣？好多，係佢仲要好成日都中意搏咯啲人都。 煮 pasta 嘅時候，成日都
攞唔定個份量嘅話咧，咁樣圈住佢，跟住如果你嘅手指公啱啱好係去到你嘅食指嘅第一節，即係呢一個位，就係一個人嘅份量咯。整個 pasta 煮緊嘅時候咧，咁啱有一包唔知買嚟係想點樣用嘅一個小番茄，我諗住用佢嚟做一個 sun-dried tomatoes。佢唔會係傳統意義上嘅 sun-dried 啦，因為巴黎嘅天氣唔允許，但係我會用焗爐去做佢。以後點麵包食又好，整其他 pasta 嘅時候都會好味。大蒜嘅粉 ，chili flakes， 啲葱乾咗嘅葱，乾咗嘅七里香，同埋乾嘅 persil。記得佢個橫切面，佢個切開嗰一面係要向上嘅。好味，但系唔可以經常整嚟食，因為真係好多油。點解呢個時間先諗起？不過今日嘅嘢都係趁今日做完。我哋屋企花園入邊有成株咁大株，全部都係荷馬，所以我摘上面呢一啲
佢擺落我個 sun dry tomatoes 嗰個 jar 入邊，令到佢有多啲嘅風味。超級超級新鮮，勁香，翻去洗一洗就可以用。啲番茄仔最後焗嘅時候咧，可能我嗰個温度設定得唔啱，燶咗好多，跟住我整走曬啲燶嘅部分之後咧，最後就整翻咁多。Ça ira, merci. Ça marche. Merci, bonne journée. Oui.今日其實出巴黎最主要嘅任務係我以前喺香港讀中學嘅時候，我嘅鄰座佢依家喺巴黎旅行，咁就約咗佢食飯。我想帶佢食嘅個餐廳係我之前喺其他 vlog 入邊影過嘅，叫做食 Chocolat 啦。咁嗰個餐廳咧真係好難約，仲要佢哋一行六個人加埋我七個人，我約咗兩次都直接係即係約完之後俾個餐廳再喺個 system 入邊取消咗。咁我唯一可以約到嘅時間可以俾七個人食嘅咧，就係晏晝四點，所以依家係三點半，我就準備出翻去餐廳嗰度揾佢哋，行過去經過塞納河就到。Avec mon copain pour voir comment on s'arrange pour l'installer à la maison et on va vous rappeler. Parce que... Ouais, mais je vous remercie quand même. Merci. Merci, bonne continuation à vous aussi. Merci, au revoir. Je peux commander si vous commandez le set. Du coup, si on veut une mélange de raclette, c'est le produit, on peut manger 4 personnes pour la raclette. Exactement. Je prends l'abondance pour 4 personnes. Très bien. Moi, ouais, c'est ce que je conseille. En fait, la Savoyarde, c'est 4 fromages différents. D'accord. La Suisse, c'est seulement 2 fromages, c'est le Gruyère et la Penzeller. Okay. Et je trouve que la Suisse, elle va être moins écœurante sur la fin. Ok, bah on fait comme ça alors. Ok.自從開始拍 YouTube 之後，每一年的聖誕我都一定會 po 一個係我花斯特拉斯堡同屋企人過聖誕嘅一個聖誕節 vlog。但今年有啲特別，呢條片拍唔到啦，係因為我嘅爹哋媽咪今年選擇咗要翻香港過聖誕。今年嘅話咧，我係會同欣仔一齊去佢嘅家鄉，去佢爺爺嫲嫲屋企，同佢屋企人一齊過聖誕。欣仔係好典型嘅法國。
好鄉村嘅一個男仔。除咗佢本人 physically 同佢嘅工作喺巴黎之外，佢嘅一切都係嚟自佢喺普丹嘅佢哋嗰個鄉村城鎮嗰度。嗰度嘅人大部分都會喺佢哋嗰個城鎮入邊好安穩咁樣度過一生，包括佢嘅爹哋媽咪、佢嘅細佬，全部都係用呢一個方式生活。佢嘅細佬喺初中畢業之後就去咗當地嘅一個寄宿嘅職業高中學習點樣去維修摩托車。佢係1999年出世嘅，去到今年佢已經買咗車、買咗地、自己起咗樓、裝修完。佢嘅人工可能淨係得法國嘅每月最低工資，但係好多我哋喺大城市嘅人，所有嘅目標已經喺佢24歲嗰年實現曬。喺幾條片之前，我曾經提過恩佐嘅嫲嫲嘅嫲嫲係一位越南人，佢哋嘅聖誕節係食越南菜嘅。其實佢嫲嫲本人都同越南冇任何嘅關聯，因為自從佢有記憶以嚟，佢就已經喺法國，而且係一位孤兒。即使係咁樣，佢喺嗰個年代都係自己學習咗點樣做越南菜。對上一次我去恩佐爺爺嫲嫲屋企嘅時候，令到我好震驚、好震驚嘅係，爺爺嫲嫲喺呢一個屋企已經住咗超過60年，亦即係話佢哋嘅3個小朋友，即係恩佐嘅爸爸同埋佢嘅兄弟姊妹，都係由細就喺呢一間屋入邊出世長大，從來冇搬過屋。由佢哋屋企嘅樓梯行上去2樓就係3個睡房，呢3個睡房到2023年為止，都係維持緊嗰3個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嗰間房入邊嘅所有一切一切。床上面明顯是小朋友用的床單、被套、恩佐爸爸小個貼的貼紙、恩佐的依依 BB 的時候玩的芭比，全部都是很整齊，好像時間完全沒有推進過這樣擺放在那個房間裡面。因為恩佐的爺爺嫲嫲會定時將他們房間裡面的所有東西，這些床單、被套、玩具全部都清洗打理好，一走進去真的覺得自己好像搭了時光穿梭機回到去我男朋友的爹地仲是 BB 的时候的那个空间，而那个空间是真实活生生地就在我的面前。我自己作为一个香港人，见到这些来自小城市小城镇的他们面对一些对于他们来说很重要的东西，他们懂得珍惜、懂得保存、懂得去追求的那种行动力，是我觉得很难得、很珍贵也很想学习的。在我们这些人来看，他们可能没有我们意义上的大的成就，他们可能不会在摩天大厦里面上班，他们可能不会每年年尾有年终奖金，可能不会飞去马尔代夫度假，但是他们一定比我更加知道他们想珍惜些什么，有什么是可以带到真正意义上情绪的价值给他们的。那晚我准备了这么多的小菜呢，是因为恩佐的弟弟和他的女朋友今年圣诞会飞去加拿大和他们那边的家人过，而由他们那边的小城市要飞去这些其他国家的话，必须是经过巴黎，所以他们由那里揸了将近5个钟时间的车来到巴黎，在我们家睡了一晚之后，第二朝由巴黎再搭6个钟的飞机飞到去加拿大的摩天。这条片会是我今年最后的一个 vlog。我是一个，我不会是3分钟热到，应该是说我是一个有很多兴趣的人，我经常都想去找一些新的兴趣，所以拍 YouTube 这件事在我身上可以维持超过2年，是完全超乎了我预期很多很多。我分析过原因之后，我觉得是因为 YouTube 是一个很互动性的东西，它不是只是我一味的create content， 一味输出我的 creativity， 而是它是一个 back and forth 的过程，我输出一些东西，你们给一些 feedback 我，我再去回应你们的 feedback， 然后你们又给一些新的 idea 我。佢細佬佢哋仲未嚟到，我哋依家有一個好緊急嘅任務，就係要將我哋花園入邊有幾日未執嘅狗屎全部執乾淨。誒，送我哋先。
如果你同我一樣係曾經好中意韓國明星嘅話咧，你一定有聽過一個説話叫做不忘初心。其實講真，我由一開始就好唔理解呢一句説話，點解要不忘初衷？我嘅所有嘅軌跡，無論係好細嘅一個 project 中間嘅一個 progress 又好，或者係我人生嘅成個 planning 都好，初衷呢一樣嘢只係一個驅使我去開始嘅一個 motivation， 但係喺我做呢件事嘅途中，係可以有好多新嘅事物令到我對佢產生興趣，或者佢會左右我本身嘅目標，或者佢會令到我有更加新嘅追求、新嘅想得到嘅嘢。所以我冇辦法話我會保持我嘅初衷繼續去拍片，但我會做嘅係一直去嘗試唔同嘅嘢，去揾一啲令到我感受到自己價值嘅事。呢件事可能係拍片剪片，可能係教法文，可能係做演唱會，可能是做翻譯，可能是一些以後我想都想不到的一些新的工作機會。但我很明白的是，我可以有這些機會都是要多謝各位觀眾有看我的 vlog， 喜歡我的 vlog。 我也希望各位觀眾都可以在自己的人生軌跡上面有很多很多很新奇、很意想不到的 opportunities， 可以令到你們感受到滿足感，感受到自己的價值。这个就是我2023年最大的感想。再次好多谢大家这一年的支持，我们2024年再见啦，拜拜。